好，我们的第10讲是武器、交通与工具类的这些基础汉字的讲析。那个武器，首先说武器，这个武器我们有一个说法，什么叫武器？武器是人手的延长，所有的武器都是人手的延长。最开始的时候我打你，打不够怎么办？拿个小石头钉你，石头钉你，我的力量不够怎么办？拿个木的那小孩子的弹弓，拿一个树叉叉，把那个弹子拨出去，是最开始的翼，有翼的翼啊。这个翼是啥意思？你看好了，我这里有拿一个棍子，然后这是我的弹，我本来是用这个钉你的嘛，打动物嘛，不够怎么办？用这个方法，看到没有？这个字就是最开始的翼，就最开始用工具啊。再往后，那个工具越来越多，有了弓把箭射出去更长，对吧？那面对面打仗的时候，我打不够你，用个长枪，这就是开始的武器的戈矛啊。再往后有火药，现在不光火药了，现在可以打几千里了。现在是导弹还不够，是吧？这样就是武器它不断的来延长人的这个手的功能啊，这样的一个状况啊。所以最开始的时候，人就是叫做非土逐肉，哈哈。断竹续竹，非土逐肉，这就是我们最开始的越绝书里说的。打猎怎么打？先断竹，把那个竹子砍一节节，弄出那个棍子来，然后飞土，把那个土块飞过去。飞过去干嘛？追逐那些猎物，就打猎物的肉吃啊。这是最开始的生活状态啊。那我们现在出土的文物里边的这种武器是有各种各样的啊。过去我们讲这些字形都不清楚，现在这些字形都有了啊。这是各种武器的这种类聚，我们看一下。首先是刀啊，这个刀的样子不用看了是吧？这是最开始的一种武器啊。这个刀这一边是刃，所以刀刃的刃是在刀的这一边加一点，加一点什么意思？表示这边快是吧？这边是锋利的啊。所以刀开始干啥？说文说刀兵也，这个开始是兵。什么是兵啊？后面要有，我们看一看，这个是金。这个金不是我们今天这个金，这个金就是斧头，啥意思？我画一下你就看清楚了，什么是金啊？这么一个斧头，一个长把把，这就是金。所以金斧头的斧不是从复吗？从金复生，对吗？斧头最开始手拿个长把把去砍的这种东西啊。那么把那个尖一拉，就变成我们1斤2斤。那个斤怎么变成了我们今天的这个度量衡的斤呢？重量的斤呢？因为古代是以实物易实物啊，你是种田的，我是打铁的，我用一把斧头给你换10斤米，这个叫，所以这个斧头的重量叫1斤，后来就成为一个基本的单位啊。这些都从实物来的啊。我们说过了，这个叫寸，这个叫尺，8尺为旬，背旬为长，都从人身体上来的。地下叫多少步是吗？那这个实物又叫多少斤？这些我们都可以理解啊，这种从最开始的实物形状来的啊。你看最开始的人，这都是当初拿刀，这是盾牌，手上拿个叉。其实盾牌的盾在开始就是这个木棍子打一打，你打过来我抵一下而已。越发展越精密，这个刀也是越来越精密，是吧？这个刃就在刀上加一点，我们以后要说，下一节课要说，这叫指示，指出我要说的是在哪里，不是整个刀，是指刀这个锋利的那边。那个刀干啥用啊？有好多用处。你比如说这个字就是洽，还有节。洽和节是什么意思？就是我们说的这个契约。什么叫契约？我们两个要做一个事情，我们必须有一个契约，我们叫社会契约论。人和人之间为什么有法律有约束呢？是大家互相的要有一个凭证。这个凭证怎么做呢？古人是很清楚的。比如说我们先做一件事情，那么我将来要有个凭证啊，这么说的了怎么办呢？先用一块木头放在这里，用刀刻2下，刻3下，从中间一撇，你拿一半，我拿一半。啊，好了，我们在的时候，我们俩说得清楚。我们要死了，我们下一辈人怎么说得清楚啊？下辈人不在，那个气在呀，他拿那个东西拿了一斗，就这样的。所以后来我们叫做服，兵符，知道吧？那个信陵君窃符救纣，知道吧？那什么符？斧符。把那个木头刻成一个老虎的样子，那个上面有一些花纹，从中间一破。那个国王，我要把你派到西边的边界去掌管军权，怎么办？我把这个最重要的这个刻的这个符的一边在我手上，一边你拿着，然后呢，竹子刻的
你拿去，你在那边带着兵几千里呢，上万里呢，我要把你换回来，你怎么能相信那个去换你的人是真的？那会没电话呀，问题是，那怎么办呢？国王把他手上的那个符给了这个新任的将军，你拿着我半边到那里去，那个我不管你是谁，你得把那半边拿来跟我这个半边合符，知道吗？那个符是要合的哈。啊，合符的意思什么意思啊？刻了印子以后，两个拿来一斗，那个印子那变不了的，你造不了假。天下就这两个，一刀刻下来的两边，你造得了假吗？这个就是古代的符啊。所以兵符的重要性，你看从哪里？从最开始的切来啊。这个字形左边就是一个木棒画3条叶，右边就是一个刀，很清楚啊。在底下加一个大的是后来的事儿，加个木其实也都一样啊，表示质地啊。这个字形开始这个样子的，开始是这个样子的，再是这个样子的，再是这个样子的，再是这个样子的啊，你能看得见啊。所以我们今天一说就叫契约，是吧？地珠、地契啊。这个是什么呢？这是居是什么？这是砧板啊，切肉的，往底下一放，其实不一定是切肉，它那个切肉跟我们切肉不一样。在鼎里边把一个羊煮了，把一个牛煮了，然后有人在那里分了一块放在你们跟前，你跟前有一块板，在板上你再拿一个刀切。你不要以为吃西餐是真正是从西方吃的，那西餐都是我们先吃的，我们都是先用刀用叉的，我们筷子是后来才有的哈。所以这个很清楚啊。所以人为刀俎，我为鱼肉，看到没有？那个俎左边是肉块，右边这个是砧板啊，很清楚的。这个是茶几，古代的经常都是这种几。这个几干啥用？这个几都你看比较矮，古人是席地而坐的啊。他坐在地上是怎么坐的呢？古人坐在地上的时候啊，不是我们今天这个做法啊，他的做法是这个样子做的，看到没有？这样坐着，他要那个屁股放在哪里？放在那个臀部，放在那个脚踵上，那么做。要手在哪里？手要放在膝盖上的，这么做。那你说你要是开会开一天，我不累死了怎么办？要休息的时候。旁边放一个这样的茶几，这个人呢，旁边有一个这样的茶几啊，他那个把那个手啊拐在这个茶几里边，这样把头靠着，这个叫卧啊。这边是一个人呢，这是人的眼睛，我卧着的时候，这个眼睛才是竖起来的，看到没有？这些字都是跟大古代的生活非常清楚啊。这个茶几很有用啊，经常用这个。这个经已经说过了，斧头是吧？斧子还从它。什么叫兵器？请注意，古人说兵不是我们现在的这个战士，不是，兵是武器，看得见清清楚楚。底下是2个手，这2个手往上拱，把一个斧头举着。什么人把斧头举着的？砍柴的人一个短斧头拿在手里就可以了。只有那个当兵的在路上要排好长的队，每个人扛一个，举着一个长的这样的武器，所以这个叫做兵。我们叫做依附啊，依附这个手举起来的。那么这样的武器后来就变成了持武器的人叫兵。那持武器的人所从事的职业叫兵，或者兵变成了战争。这个词义是逐步引申的啊。那个兵有长兵有短兵，我们常说2个人搏斗叫短兵相接。什么叫短兵相接？人挨着人，你用的武器不是那个长的，是个短的啊。这些都是很有很清楚的这样的一些进化的词义啊。这个是辛苦的辛，我们说过有2个，一个是罪人，我们说那个小妾啊，这个妾字的上头是从这个辛的，是这样写着的啊。当然现在写的就是这个样子了，是吧？它上面实际就说罪人，它上面有一个帽子，帽子这个形状是有一个像刀一样的东西。这个有仆人的仆，后边是有尾巴的，我们都写过了，是吧？这都是头上有一个装饰。那么这个辛是什么东西？一般认为这是个刀。因为它是刀的话而且是行性的刀，就我们说的刽子手砍头的那个刀，所以辛有辣的意思，辛有苦的意思，辛有尖利的意思。凡是辛没有好意思，为什么？刀这个杀到你头上了，还有好意思吗？想想这个词的这种做法啊，很清楚的啊。这个字是2个辛，就是变，一刀在中间把这草莓是吧，切成2边，这就是半，我们叫一半是吧？啊，那么分辨的辨，有的是从刀的，有的是从盐的，有的从那个女孩子的辫子是从这个的，刮的一半是从刮的，办事的办中间是从立的，看到没有？什么叫办事啊？一堆事呢，我怎么办啊？我一条一条的来办呢，是吧？
啊，这些字造的都非常好的，可是我们今天都搞乱了哈。比如说我们经常说辩论赛，辩论赛应该用哪个？应该从严的，但我们今天好像不用这个了吧？是这个吗？还是这个是吧？啊，分辨的辨应该从言旁还是从刀旁？不好说。你说怎么好说呢？那我辨析这个问题的时候，我是用刀的吗？我是用言的，所以这个过去是通用的啊，现在不用，最好是都不用，就用这个就好了。但现在也加了这些字，我们就都你想，这都后来加的啊。这个是干，干是什么意思？这个也念干是吧？你一看这开始的干就知道，最开始打仗有武器吗？怎么伸长手啊？捡一个棍子或者竹棍子、木棍子就是个叉叉嘛，咱们俩对杀，那是最开始的武器，所以叫干漆，刑天五干漆，那个干就是武器，就是木杆子加个木加个竹都是杆子，所以你用杆子去打人家一下，这叫干犯，看到没有？干涉，干涉啥意思？涉是水，3点水那个脚走到人家那个地方就叫涉。干是什么？棍子打到人家脸上去了，听懂了没有？啊，所以这个我们能知道啊，这些那你要做事情，你要有动作，你的棍子要拿出来，战士要把杆伸出来，这就干工作是吗？叫干涉啊。虽然我们今天天天用，你并没有理解它的意思啊。从这个字形上，我们保留很多的信息。这是长矛的矛，这个太清楚了，清清楚楚在这里有杆有尖是吧？还有一个这个地方要穿一个红缨的是吧？我们知道啊，这个到处都能见到啊。这个是戈，哎呀，这个太多了，所有跟战争有关都跟戈有关。为什么？士兵常拿这种武器，看到没有？一个把底下还有一个握着手上的东西，还有一个须，前面有一个尖的，可以这么砍，可以这么竖着的往前杀，也可以横着的砍。这是戈的作用非常多，所以是平头戟也啊。戟是戈的一种，你看跟戈有关的有无数的字，你看这么多啊。那我们下去看看这些字都什么字？比方说这个字是戎兵也，我们说投笔从戎，从戎一看就知道，左边是戈，右边是盾牌。这个盾牌的盾看到没有？一横一竖，开始的盾牌能像后来铜的呀？不就是一根棍子，一个竖棍子，一个横棍子吗？我这2个棍子拿在手里，这不就盾牌吗？什么意思？2个人对杀的时候，我随便这么挡着吗？但后来这挡着很容易从这个空里面杀出来，怎么办？缠东西啊！所以有腾甲兵，知道吗？把它越绕越多，这个字就是甲，甲乙丙丁的甲，甲就是铠甲。现在明白了吧？那个一圈圈，那个中间那个石是杠杆，那个中间那个围着圈圈是那个沉上去的那种东西，为了挡敌人的刀。所以一手拿刀，一手拿戈，一手拿盾，这个人叫从戎。所以戎跟军队有关是吧？这个人叫戍守，你看什么叫戍？卫戍区，卫戍啥意思？一个人背这个戈啥意思？巡逻兵啊！一个城里边大家都扛这个戈在那里走路啊，这叫戍是吧？戍一定是守卫啊，戍不是冲击，看到没有？所以我们叫卫戍啊，北京卫戍区、武汉卫戍区啊，这些你过去都不知道的，你别以为你知道，你真的不知道啊。这个是月，跨越的越是啥意思？你看这个越有多宽的口，看到没有？这么多宽的大斧啊，它非常宽，非常宽，所以它就跨度大，所以我们从这里走到那里叫跨越，明白吗？是走路，所以在越的旁边加一个走字。这个越字知道吧？这不是走吗？这不是走吗？这边不是越吗？越就是大斧啊，宽口斧也啊，非常宽的一个口叫做越，所以叫超越。这些字形都看啊，这是早期杀人，你看这一个月过去把人家头砍的，头都滚到地下去了，看到没有？这都早期的商周的文字很清楚的表示这些。啊，最要讲的是这个我，因为我是什么？我这个左边居然是个戈，我是什么？右边是个有齿的，据说这是锯子，长爸爸有齿的锯子，干啥用啊？锯腿的，锯腿干嘛？刑罚呀。古代是这样，我们知道，春秋战国时候举荐永贵，那个国家里的鞋没人买了，什么东西买？假腿卖的贵，为什么？国王残暴把所有人差不多的腿都锯了，用什么锯啊？用我锯的，明白吗？后来这个刑法太苦了，这个刑法不用了，这个因跟无跟我的这个词先有啊，借来表示我了，借多了以后大家就都说这个字就是我了，不知道这个我原来是个很祸害是吧？不知道。因为为什么这个刑具后来不用了，不用那么多去锯腿的了。这个字是虚啊，这个虚是灭，看到没有？
它实际上也是，你看到没有？这也是一个大刀，像一个这边是戈，这边是一个长口，全部都是武器，看到没有？这个是虚，里面加了一小横，加一小横是啥意思？实际上呢，它也是一种很宽的斧头，一斧头砍过去，这射就没有了。所以它后来的意思引申，我们现在后来说消灭了，把它打稀了，打得没了啊。一刀下去，什么事都没有了，所以这就变成了我们后来的这一类的字，就是后来加一个火，还要加水，什么东西灭了？一刀砍下去，那个人灭了；一火一烧，那个也灭了；用水一淹也灭了。所以这些字形到后来越来越多。我们今天把这个意思全部都不要了，变成了一个火上面加一横，说的是灭了。这些我们的我想你们肯定是很苦啊，这个容，这个数。这个虚，这个戊戌变法是吧？初中、高中的时候最怕这个东西，你不知道哪一个字该里边写个什么。现在你弄明白了吗？每一个字它都是当初是有形状的，从形状里你才能够真正理解这个字是干什么。这是七，这个七是什么？行天五干七啊，干七也是大斧头，这么大的一个斧头，宽口的这种斧头。当然，它这个七比那个月稍微要等级小一点。古代战争平刃那个武器的这种分类非常的多，分类多，这些字已经造好了，造好了以后音也有了，形也有了，但是那武器后来不需要那么多武器了以后，这些字形就变别的去了。至于现在这个妻怎么变成了亲戚的意思，是不是头杀了以后你就伤心？只有你的亲戚被古人说亲戚是指父母啊，父母儿子这是妻，后来这个意思引申才有跟你父母无关，就没血统的叫妻。最开始就是我们叫休戚与共，是吧？是不是跟这种刑法跟这个杀头是一定有关系的？那么我们现在已经不知道这个妻是啥意思了。那一看就知道，古代就是月也，妻就是比月要窄一点的那个斧头啊。这上面那个图还在吗？这就古代，这今天出土都在那里放着了啊。这个是弓啊，下面不讲这个割毛这一块，割不说了，再说这个弓箭。这个弓箭的弓一看就知道，这是个弦，这是个弓的身，要去拉，是吧？那我们看一看，这个是弩啊，这个弩这上面弩生符，这个弩是最开始的机器啊，弩机，机器的机是最开始从这个打仗来的。要想办法，我用更远一点，人的力量比较有限呢，他想办法让这种弩机形成一种这个杠杆或者是一种力量，它弹过去啊。这种就是最开始的啊，什么时候有啊？周礼就有了呀。周礼居然有4弩，看到没有？周代啊，老天，你想想看，那2500多年以前啊，它已经发达到这个程度了啊。一个弓是弓，两个弓是强，这个字就是我们的强大的强，应该写2个弓的。后来就是2个不好写，就把它变成了一个疆土的疆。这个疆就是我们最开始的强大的强啊，一个弓旁一个这个边疆的疆，这是田，这是田。3行是它的疆界，好，后来这个强字变成这样的一个强字啊。那么我们今天把那个哪个强弄来了，把一个从毁的虫子的这个字表示强，这是个大虫子，有力的虫子，拱起来往前走，拱起来往前走，这就强。但是在春秋战国的时候，这个一定是虫子，这个才是真正的强。所以墨子很著名的话，强本而节用啊，这个是史啊，这个史一看就知道是吧？这是剑的样子啊，前面是个尖，后边是有羽毛的哈，中间是个杆，那个杆一般来说是竹子做的杆。这个有矢就有雉，这个雉就跟矢是同一个东西。这边是锥，已经说过了是吧？这个锥是短尾之鸟是吧？这个字形这锥啊，鸟在这里，什么锥啊？什么鸟啊？用箭去射的鸟，所以就是野鸡是吗？家鸡要你用箭射啊？所以这个野鸡才用箭去射，所以我们就知道多漂亮。你看这个射野鸡，古人那这个人弯这么弓的弓去射这个野鸡，这个野鸡飞得那么快，是吧？所以古代的字是好造。要不刘邦的老婆怎么叫女字呢？你想想看，你今天听起来觉得难听，对吧？那过去很了不得，那野鸡满天飞着，又漂亮的毛又好看，是吧？那个字是好字呢啊，我们现在都用的不好了哈。这个字是丸，你看这个手，就是我手里呢，来我手里拿个东西去丢，这就是丸。那你光画一个坨坨不行啊，你画一个坨坨那是什么东西呢？用手作为依托，那一点这才知道啊，这个丸字那个不是酒啊，那个是手酒，这个手的
拿着一个丸子丢，这个状态叫丸，看到没有？铠甲已经说了，开始的时候一横一竖，然后周围越弄越多，这个字变甲了。为什么要变甲呀？因为这个字开始是10，对吧？最开始连10都不是，最开始是7，对吧？还记得吧？上次讲过了。所以字形不断在造的时候，在使用中，它根据系统的需要，它是要调整的，这样才好。所以我们今天的甲乙丙丁的甲，过去是铠甲的甲啊。这个是克，克是表示能够，古人说克能也。能够做什么？所以我们说克服，对吧？我们这个克有无坚不克，是吧？这个克有很重要的事儿，很重要的力量。为什么呀？我们现在就看啊，说文说是在屋子下刻墨，这不太好。我们现在看得很清楚，这就是一个头盔啊。什么人是厉害的？头戴盔的勇士，他是无坚不克的，是从这个地方引申过去的一个字形啊。克能也啊。下面这是面貌的貌，你看这个人的脸啊，下面是个人，这是他的脸，很清楚。后边再加一个那个虫字，说是跟野兽有关。今天的貌是加跟野兽的，是吧？在说文里边，这个貌直接用这个啊，没什么问题。下面这个字是鼓，鼓是什么？你看那个古代的武士，现在你们看见吗？经常的游戏里边都有，是吧？那个武士的脸是要只留一点点的，不然那个一箭射过来把眼睛射了，对吧？他这个戴着一个全部的这个头盔，然后有两边我们前面遮着，那个遮着那个东西就是这个鼓，就是这个两边啊，所以它是遮蔽眼啊，从左右遮蔽人的脸，不被敌人的矢箭所射伤，都是打仗下来的啊。这个是盾牌，这个盾牌这个盾字今天讲不清，这个盾牌跟眼睛有关吗？盾牌肯定跟眼睛有关呐、人是要保护眼睛的是吗？可能最开始的时候拿在手上的盾牌就是保护眼睛的。到后来整个身体的保护就跟甲混成一起了，是吧？跟铠甲的甲，但后来的铠甲已经不遮脸了，铠甲已经变到身上去披起来了，对吧？到了屈原的时候就有啊，他在披犀甲，犀牛用犀牛的皮做的甲披在身上穿着，像战袍是用犀牛皮，那犀牛皮很坚韧，你见根本刀这个枪矛都杀不透的那种。那么这个盾就变成了我们经常说的拿在手上的防御武器，这都一直在。所以他说盾是干嘛的？所以汉身闭目哈，盾是拿着保卫身体和遮挡你的眼睛，怕人家给你伤害了的。这个是车，这个车我们以为中间这个圈圈是车轮，错误啊！中间那个圈圈不是车轮，中间那个圈圈是车厢，两边的这一行才是两个车轮。为什么？这个意思是这个意思啊，就是车子本来的时候，这是一个车厢，这是一个车的车轴，这里是个轮子，这边是个轮子哈，那现在我们的汉字变成了一个方块汉字的时候，它是个立的正方形，把它立起来，就像我们的眼睛的目啊，把这个目立起来以后变成这个目是一个道理啊，这是一样的道理啊。车立起来是这个样子，打仗的车啊。这个战车，古代的战车真是不得了啊！战车非常复杂。你看这里这个战车车字写的多好，这大鱼顶的车，前面是马，一匹马、两匹马，上面这是车辕，这是车的前面的这个横杠啊，那么这个马拉车，人是坐在这个中间的啊。我们看一下，看这个人，这一行叫士啊。收视是什么意思啊？收视字什么？收视字指瞻，瞻仰的瞻，木字旁的那个瞻仰的瞻，干嘛呀？这是手扶的，有的是很高啊，这个士啊，有这个战车比较矮，有的战车是很高，那个人扒在那个棍子上可以往前看，所以士是拿着这个士往远望啊。这个好多都错了啊，我们这是曹刿能在10年春，曹刿能在，还记得吧？那个曹刿在车上是下视其侧，登视而望之。过去搞错了，说登视而望之。那个视你能登上，比如说这个视还矮，这个视要高，你能上去啊？一个人站那根棍子上，那是啥？那是玩杂技呢。他是曹刿要看那个逃跑的敌兵骑军，他的骑是不是乱的？他逃跑的时候那个走的车路是不是乱的？如果那个真逃跑那个车印子就是乱的，那个旗帜是乱的，对吧？所以他要下视其侧，
下来看看那路上那个车印子是不是乱的，乱的说明你真被打败了，真跑，不是计谋。上蹬在车上面，然后视而望之，手扒着那个栏杆往前看一看，那旗是不是整齐的？旗不整齐了，说啊，这才是可以，那这真败了。没有懂，好多中学老师为这个着急，说不知道为什么怎么讲啊。这有当过中学老师的，很痛苦，很多的那个古文的讲法错了，人家老师在那一点办法都没有。学生就问他那是怎么回事啊？老师跑到那一根单杠上去干什么呀？玩单杠吗？根本不是那回事啊！你们都读过啊，这个有体会的哈。这是车的键字，这是两，这个两表示两个东西对应啊，可能是车的人字，还可能是别的东西，所以两是双的意思，咱们俩是两个人一对啊。这个是眼，眼就是旗，这个边是所有的，左边是方，右边一撇一横都是旗子。你看我们旌旗的旌，旗子的旗，旅游的旅，施展的之，军旅的旅，家族的族，这都是要打旗子的，古代加旗子的啊。古人的游子啊，慈母手中线，游子身上衣。那个游子是什么人？古代的人没有我们现在这种学校，他出去做官叫游宦，过去学习叫游学，真的手上拿一把旗子，这就跟八戒去化斋是一样的，明白吗？走到哪里人就这是个游学的，给他饭吃，知道吗？他是要经常在外边走的，所以那个游子的游字上面是个眼，就是手拿旗子，底下是个子，那个子就是孔子孟子的子，就是这个游，看到没有啊？很清楚的这样的一种字形。这个你看看这早期的旗子啊，就是引的那个状态啊，早期的这是游子，他扛着个旗在路上走，当然没这么大了啊。所以军队的什么叫旅？军旅的旅，左边是一个旗，右边的一撇一横是旗的游，底下是人，两个人啊，所以叫旅啊。旅游也是啊，成队的往外走，是吧？你现在还有啊，现在所有的旅游团都有一个，那导游手上还拿着一个东西，那个东西是什么？那个导游就是眼，看到没有？手拿旗子啊。这个是寒啊，这个太阳照着这个太阳照得很高，照到这个旗杆顶上啊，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干也好，干也好，旱也好，浩瀚的瀚啊，都表示很宽阔啊这种意思。太阳射得远，这个是物，万物的物，物实际也是旗，是周礼所见旗，这是旗的游，旗在空中飘的那个样子啊。那边是牛，我们说牛为大物，前讲那个时候已经说过了啊，这种武器啊，这是跟战争有关，交通工具啊，打仗要过河呀。是过河干嘛？用舟是啥？那个时候不可能像我们现在用木拼起来要漏水的，它是一个整木，把它夸木为舟，看到没有？据说是很古的时候啊，这个才就已经会刻木了。古到什么时候？古者我们不知道古到什么时候，但是这一定是比我们所知道的夏商周还要早。那个时候人就已经会把弄成独木舟去渡河了啊。野渡无人舟自横啊，这个地方很清楚。这个是方，刚才说了，这是一条船，这个是一条船，这是两条船，把这个船穿起来，并船而行，谓之方。刚才我们说过，真正的方是这个字，后来呢，这个并船不用了，才用这个。这是一条船，这是一条船，这个是用绳子把这个船的头捆起来往前走啊。这是弓，弓是什么呢？弓是巧事也。有人说这个弓从这个字形太清楚了，你看，这是一个人吗？这边是工具的工，工是什么？因为我们是从森林里出来的，首先是墨工。我们说我们中国所有的匠人都认为鲁班是他们的师傅，是吧？过去我觉得很奇怪，那个石匠说鲁班他是他师傅还有点好说，你说那裁缝说鲁班是他的师傅就不好理解了。后来明白了，鲁班是所有匠人的师傅，明白吗？是我们这个明珠最开始他拿了一个工字尺，就是你高中老师的那个工字尺拿在手上，这个字就是规矩的矩，看到没有？那个矩啊，那个矩的这边拿的是工字尺，这边是个人啊，规矩的矩是这个意思。底下再加木，加不加木今天都一样了啊，这个样子啊。这边不是剑啊，这边是个人啊。那工作的工，它北工啊，这个已经到了什么程度的？周礼的时候已经有考工记了啊，好多种，每一种工艺都有专门的人去管，生产已经很发达。这个字是展开的展，你看一个工、两个工、三个工、四个工。我那天忘记说了，章太炎的姑娘有3个姑娘，一个叫做丽啊，就是那个李，就是叉叉4个叉叉，那是什么？是这个窗户的格子，对吗？4个右，那就是我们就是念拙，今天说起来是缀，是吧？
人家张先生的学问大，你看到没有？他的女儿都叫这个，他叫这3个字啊。后面这个就是展。什么是展呢？有人说这个弓不仅仅是弓之尺，这个弓还是那个绕线纺丝绕线的那个线头，是吧？一拉起来可以去织布的，我们已经说过这个问题了。那不管是纺丝织布的，还是做木工的，你都是工作。那工作的话，你做事情的时候，你要拉线，它一定要展开，是吗？很多的这个线头一起就织成了很长的这样的布，所以展开的展，后来底下是加衣服的衣的，看到没有？啊，这本来的意思是双手把那个东西展开啊，或者说我双手把一个木材排开不少的板拼起来拼成一个床，这些都是最开始的这个展啊。所以我们现在发展的展是从这里来的啊，也可以是用弓把一个地方塞起来，这里有个洞，我用手去把1个砖头2个砖头把那地方堵上，所以堵塞的塞上面其实也是从展的啊，从4个弓的啊。这个字是吉啊。就是我们现在说的那个基石的基的左边，看到没有？这个字形，这个字形是什么呢？这个字形实际就是骨节的节，就是我们的膝盖的膝的那半边啊，在底下啊。所以我们的膝盖，我们的足趾叫一节一节，所以这个节字是从足趾的啊。人的骨节，我们这叫骨节吧？这个节跟那个足趾的一节一节是一样的啊，一样的一个道理啊，可以能看得见啊。这种字形经常右边的双耳旁是义，上面是一个为，下面是一个人，是吧？丰益的益，比如郑州的郑，我们已经讲过了，对吧？这个都啊，都敏俊的都，是吧？那边是义，那这里的不是，这个没有那个双耳的，是一个单的，这边就是吉啊。所以从这个旁的，一般都是跪下来有节，一节一节的，这你看这个印，这个印的，什么叫印？这个印就是义啊，一只手，这一个人。他头不肯低下去，我用手按，非要你低下去，这个字就是压抑的抑，看到没有？今天那个抑字是加一个手吧，再加一个手，看到没有？那个印盖印子的印不是把那个印子沾上印泥往里边用劲盖嘛，往纸上嘛，是吗？这个叫印啊，所以我们的脚印是你脚在地下踩出一个点了啊，这些字形都是很清楚的啊。这个是钉子的钉，这个钉子本来是这个样子的，但是这个钉子往墙上一钉就是一个面了。所以古代这个围这个样子的是钉啊，甲乙丙丁在甲骨里会是这个样子，或者是涂黑了，这是一个钉。但我们今天是把它立起来了啊，变成这样的一个钉。这是啊，这个东西很恐怖啊，这叫镊。镊是什么？就是有罪，这就是手铐，最早的手铐，木质的手铐。这2个手放进来，这个字形我们看最清楚的是直行的直，看到没有？右边是一个人，他的2个手伸到左边的那个心里边去了，那个不是辛苦的辛，那是手铐。把一个人戴上手铐了，这叫直行，看到没有？所以直这个字绝对不是好词，今天说什么东西有直一定是拿得非常紧，那不能随便叫做直的，看到没有？啊，我们看这种字形的很清楚啊。实际这个直就是履，领履的履，里边是个手铐，周围是个门，把你关进去。所以人叫囚徒的囚，叫领履，叫履，叫直，这些都跟古代犯了法把你铐起来有关啊，就是警察叔叔把你给铐起来了，这些字都跟这个有关哈。这个呢是你看看这些字形都是靠人，对，这好多都是靠人，看到没有？很早的这种啊，这是琴，这个琴很清楚啊，上面是琴的这个一刻一刻的，下面是琴弦，这个琴字很漂亮啊。今天加了一个金做声符，这都是我们常用的是乐器了啊，这些器用。这个是乐，这个乐呢啊，我们现在来看这个乐有几个意思，比如说它跟轮不一样啊，轮我们就说过了，伦理、论语、论语底下那个册呀是竹简，把竹简编起来，按照顺序编起来，那个叫轮。那这个乐呢是上面有口，你看这是口啥意思啊？一个竹管、2个竹管、3个竹管、4个竹管穿起来，竹管都有口，嘴巴人的嘴巴对着口去吹，所以这个字实际就是音乐的乐的2个写法啊。一种我们叫做弦乐，这个弦乐你看这是有弦的，这边是有丝，这边有就是密啊。中间一个装饰的东西，这个字形就是我们反写的这个字，音乐的乐，这是弦乐。这个字就是管乐，
这是轴管，这个月啊，你看这是侧嘛，就是一根轴管、2个轴管、3个轴管，轴管上面都有口，我把它编起来，然后有人的一个嘴巴去吹它，所以那个是管乐。但是后来这个管乐这个字不太用了，弦乐这个字今天还用。今天一用了，我们把这个字省写了，写成了音乐的乐啊，写成这样子已经没办法看了哈。这个乐啊，乐器的乐，你看很清楚哈。树上有这个木质的，然后用绳子把它绷起来，可以拨，就是我们过去说的琴、瑟，还有我们说的今天的吉他，都是这种啊。这是侧，一根这些竹简编起来，看到没有？很多竹简，我们今天只画四根啊。侧就是，所以我们知道什么叫一篆书、一册书，都清楚了。所以一根一根的竹简写完了，按照顺序用绳把它拴起来。什么穿？牛筋，牛筋叫做尾，因为尾有包围的意思啊。那么把这个书一边读一边滚，这叫一转，也就是转，这么转过来，这么转过去，所以叫做侧啊。那么这个侧，如果这个侧呢，你看到没有？那又把你这个接班人写的那个册上去了，就我们说法定接班人，这叫世，是吧？继承人啊，也叫持，是吧？啊，这是很多这种东西啊。比如这个编，什么叫做编？编就是编。用绳子把它编起来，编起来啥意思呀？是有户的。古代的什么呢？每一家人的户口，就我们现在说的公安局的户口本，古人叫做在编，看到没有？这个编是啥意思？就是把人把你的名字，把你的各个家里的东西，一家有多少人，户口写进去，这叫做编啊。我们现在叫编制，是吧？这些字都是有来源的啊。下边的工具，这个是耒啊。耒就是耕种的耕着走半边，清清楚楚，一只手拿着一个尖尖的木棒子翻地。最开始我们说的是用贝壳翻地，是吧？后来就农业的农，早晨的晨都是翻的，是吧？记得吧？讲过了。这里是发展到后来是神农氏啊，开始已经用他们以后已经拿着这么多一个铲土的木敲用脚一踩一翻啊，这就是耕种的耕的时候已经出现了。再往后就是犁牛，那个牛底下上面一个犁啊，这个犁是有刀的啊，就是犁地啊，是后来的事。那么这个是贝壳，一看都知道了，贝壳跟钱有关啊。说文的贝壳字有几十个，曾经真正用贝壳做过货币是周代，已经这样，我们能考证的。今天的贵也好，贱也好，我们所说的这些跟钱有关的字都跟贝有关，是吧？可以想想都知道。虽然我们现在不用贝做钱了，但是这个字形还是表示的。组成的组啊，都从贝啊，看这么多财货资，我们现在的资本，对吧？商贾啊，我们的赏赐、买卖啊、贵贱、贫、贪啊，这些都是跟这个贝有关。这些字很早就造有了，我们常用的这些字都在那里。那把这个贝是一个一个的，我再去买东西的时候要把它穿起来，这个穿贝的动作叫做冠。所以古人的钱叫一贯，有个戏叫15贯，对吧？15贯就是很多的钱用中间穿起来。后来这个冠字怕你搞不清了，底下再干脆给你再加一个贝，冠就是穿钱，对吗？这个贝再加一个心叫习惯。什么叫习惯？你做这种事，你喜欢每天起来就不喜欢叠被子，今天不叠，明天不叠，叫一贯做坏事，是吗？明白了没有？这些字形啊，我们来看非常有意思啊，看得见啊。这个那是冠贝，还有一个是冠玉。那个玉怎么表示？石头我们说在一个悬崖里边画一个坨坨是石，那玉是什么？没有办法说。玉古人看到的玉是装饰品，把那个玉片变成了一串一串的这么穿着。就项链，或者是古人叫佩玉，一般吊到腰带上啊。佩玉鸣南拔歌舞啊，王勃的诗里边有这个。这个佩玉是人们经常用的。我们说玉已经成为我们民族对于石器时代的集体记忆。我已经说过啊，《红楼梦》里边那么多的玉啊，玉在中国一定是好字啊。说玉有五德啊，我们现在看这些字都跟玉有关啊，多少，道理的理，什么叫理？理就是你治玉的时候一定要按那个玉的纹路去做，你不按照纹路去做，再贵的玉都被你搞坏了，知道吧？这叫理啊，理治玉也啊，看看都知道了啊。玩什么意思？古人的玩不是我们现在这个玩，玩的意思是珍惜它。那个玉拿在手上，我们就说把玩，很珍惜，舍不得看来看去啊，这些意思我们现在叫古玩，用这个意思啊，太多了。现在我们比较祥瑞的瑞用它，是吗？
好多啊。我们打球的球，最开始的球肯定是玉旁的哈，是个玉球，在那里拿着玩的。现在足球也用这个了，不知道用一个石头球怎么踢，2个玉叫班啊，我们这叫一个班，班是把一个玉分成2片啊。国王一个好玉也要分多少块，分给他最重要的大臣，这叫班瑞玉也啊。那为什么这个字要放在这里呢？因为后来我们加了一个刀，把这个字形变成了咱们这个班。怎么叫班呢？比如说一个系里分5个班，就一个整玉分成几个玉，是吧？理解了吧？班分也。这个是王，王跟玉有什么关系啊？王字跟玉字这是有区分的啊。我古人没有办法，这个王和玉就解决不了啊，解决不了的写法是这个样子的哈。现在我们只有一个专门的说法，这个是王，这个是玉。这个玉这么写，这还是不容易弄清楚呀，怎么办呢？在这个玉的基础上，我们现在就过去是写这2个，现在写2笔多了，只写1笔。右边这一笔是1，但实际上我们写在左边，所有写在左边的叫斜玉旁，是吧？我们现在中小学生叫王字旁，请问王字旁的字有几个跟王有关？一个都没有。想想没有，是吧？这个王是什么？我们今天古文字学家认为这个王就是最开始的一个石斧头，把一块石头嘛，手拿着逢山开路。那么一个家族里拿着斧头去逢山开路的那个人，就是那个家族的族长。所以王开始的意思是这样，这是一种说法。另一种说法说是火的生得很旺，但是孔子曰一贯山为王。什么是王？他认为上一横是天，中一横是人，下一横是地。谁把天地人贯通了，那个人是王。这是汉代人，就是从春秋到汉代的这种一个认识啊。很多人认为说这个孔子胡说，这个许慎胡说，谁跟你说胡说？什么人才能够成为大家认为心目中最有地位的人？那种人就是把天地人给贯通的人。我觉得他这个说法有他的道理，并没有错哈。我们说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嘛。那谁把1、2、3给贯通了呢？那就是王。你有这个本事，你才是王；没这个本事，你不能称王。啊，这个是后啊，后字跟师字，这个司令的师，你看我这里，什么叫师？这是我的手，这是嘴巴。我说你过来，这个动作叫做师，明白吗？发号施令啊。那我这个发号施令的人就叫做后，古人叫皇天后土，知道吧？那个师字为了区分这个师把后字翻一面，这是造字的一个方法。所以古代的后土、后继都是男的啊。当然是不是男的不知道，最开始可能母系氏族也可能是女的，再后来他降级，有了王有了帝以后，这个后就变成了王和帝的老婆，这就有皇后、王后。请注意，这个字一定不是后来的后，后来的这个后是禄啊，这个后字啊是这样写的。这个后是啥意思呢？这边是绳子，这边是绳子，这是个脚板。我们走路的时候，你这个脚上有绳子绊着，我跟你一起走，肯定你在我后边。那个先字不是啊，先底下这是个人，上面是个脚板。哎，这是我在后边，你的脚板在我前面，那是先。那1956年以后才把这个皇后的后变成了先后的后，这是绝对伤脑筋的事情。想想，跟着原来的字义已经差得太远了哈。这是后啊，后边就是师啊，这个已经讲完了。这是君，君是尹。尹就是尹是什么人？手拿笔加上口，就我们说的政府的官员，就我们说的就是公务员，他一手拿笔写字，嘴巴里要说话，这种人叫做尹。这种尹加了一个发号施令，你不光是拿着笔了以后加了一个口，这种人就是更高级的，这个就是君。君王的君开始是这个样子。那么你会写又会说，古代认为这是君子，明白吗？这些字形都形成了我们今天这个样子啊，这都跟古代的情况有关啊。说到这里啊，我们把我们所列的这个《说文540部首》里边的470来个最根本的字形都说完了，其他的字形、其他的字是在这400多个字根基础上生出去的，我们再去扩展。那么你说，那我光这样子我能弄懂吗？我们就要读《说文》，《说文540部首》，《说文》的解释非常好。这个就是《说文解字》的原样。今天出了一个，就是中华书局，记一下啊，中华书局出了一个《说文解字》的原本，就是这个样子的啊，就是
一上十三王玉诀大家背过了啊，这个本子20来块钱，但是一般来说你懂不了，那懂不了怎么办呢？这是我最近刚刚我本来是想把这个教材给大家，但是来不及，现在还只成这个样子。这是那个书的那个我把《说文》的原文是什么样怎么读，我们所讲的这些部首加上540个，每一个怎么讲的，就发给大家的都在里边了。还有就是我们讲的这个课，它的依据都在这个书里头。然后呢，我们怎么去读《说文》的白文，我们怎么去读后边的《说文解字注》，我们怎么去读前人研究《说文》的东西，以及我们今天近现代人研究《说文》的资料全部写在这个教材里头啊。就武汉大学出版社马上就出来了啊，过不了多久，好像2个星期、3个星期网上就有了。因为我们讲这么多东西，你没个依据，对吧？这个就是《说文解字注》啊，这个是中华书局最近出的，这是我整理的。这个《说文解字注》是最好的版本，从《说文》汉代到今天将近2000年的研究，汗牛充栋。这个《说文解字注》，清代段玉裁的《说文解字注》排在第一，它是最好的。那么他把每一个字的讲法，我们很多讲法都从他这里来的，但这个书不好读，因为是竖排的。我后来把它整理了，就是每一个字加上，它都只有篆书，我加上了楷书，然后每个楷书用现代汉语的拼音给你注上了，不然你不知道那个字读什么，对吧？汉语拼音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是要检手，我用汉语拼音检手，还有部首这个笔划检手，还有部首检手，有3套缩影，这样就比较容易做啊，比较容易用。很多同学很有兴趣啊，老师我要看什么？我们讲完了这个字形以后，给大家介绍一下，可以买一套这样的书。这个180多块钱，要在网上可能到了65折是多少个？140、50块钱吧啊，半条裙子都不到哈。这个学问是大学问啊，这个字形我们就讲这些。下面还有1节课，我们讲这些字形作为个体的基础字根，怎么按照什么规则去组合出更多的字来？这是下边我们也讲的构字的方法，叫6书啊。休息。